玩一个看谁比谁唱的高呗，比谁唱的高呗，就是啊，我来当评委吧，好吗？我就不跟你们参与了，好吧？从低开始吧，你可以最低的开始，你开头嘛。好，我起个头，好不好？稍等一下啊，找个调，我尽全力的低，好不好？哎，你们这几个男高音得厚着点啊，不然后边怎么办？我压，你得压，你是最应该压的。你问我爱你有多深，我爱你有几分？我是接着唱。对啊，低一点啊。他低不下去。对呀，你问我挺高了，你有多深，我爱你有几分。不是高了一点，是高了一个八度。你问我爱你有多深，我爱你有几分。好，李琦。你别集中不了。可以。你问我爱你有多深，我爱你有几分？你问我爱你有多深，我爱你有几分？哇！这个不公平。我为什么？因为老师是按照女生的调子。你问我爱你有多深，你爱哦，好高哦，我几分？你问我爱你有多深，哎呦，我爱你有几分？咱们吃饭吧。咱再吃点。